这是我见过最狠的报复手段，先给男人刮个胡子，再用抹布将其迷晕，牢牢绑在手术台上，随后在他身下一顿操作。等男人醒来，发现自己已经拥有女性特征，眼里满是恐惧和绝望。紧接着医生罗伯特为他拿来一排大小不一的扩张器，用来防止伤口收缩。随着男人一次次推进手术室，他最终变成女人了的模样。为了不让皮肤收缩变形，罗伯特让他穿上塑性衣，就连脚趾也不放过。来到镜子前，他假装让医生帮忙拉上拉链，一个抬腿直接踢中对方，罗伯特疼得倒在地上。他趁机拿走对方身上的钥匙，打开房门往楼下跑去，可大门已经被锁住，他无处可逃。罗伯特不慌不忙地拿着手枪出来，男人拿着匕首威胁对方，下一秒直接对着喉咙来了一刀，可惜他并没有死成，罗伯特用精湛的医术将他救了回来。为了防止他再自杀，每天往他的食物里加入药剂。几周后，罗伯特将他脸部的塑性膜摘下，映入眼帘的居然是妻子的面孔。他十分满意自己的作品，给他取了个新名字，叫安娜。为了让他更加适应女人的身份，罗伯特为他准备了许多女人的裙子。安娜看着床上的裙子，愤怒地将他们一件件撕碎，随后拿来吸尘器将他们全部清理干净。就连罗伯特为他准备化妆书和工具，他也只留下两支眉笔，用他们在墙上记录生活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佣人每天搭配好食物，通过升降机送到房间里，对话也是通过房间的对讲机。他无聊地躺在床上想看电视，却只能收到固定的频道，只好跟着电视练起了瑜伽。但是他始终没有放弃自杀的想法。这天男人回到家，发现他再一次自杀，好在还是被及时救了回来。为了给他换上更好的皮肤，罗伯特用新鲜猪血提取细胞，再将蜜蜂的蜂蜜、甲壳虫的外壳制造出强化皮肤，将它全部给安娜换上。这个男人被仇人整容成女人，全身皮肤都被更换，新皮肤不仅防火还光滑白皙，就连爱吸血的蚊子见了也拼命远离。罗伯特每天对着单面镜偷窥他，渐渐的竟对他产生了感情。可笑的是，他的女儿还因对方而死。数月前，罗伯特带着女儿珍妮参加酒会，在会上和安娜一见如故，随后两人手牵手来到外边的小树林。安娜看着珍妮弱小又可怜的样子，顿时兽性大发，将她扑倒在地。情急的安娜一把咬住她的手，却被对方一巴掌扇晕过去，随后骑上摩托车迅速离开了现场。这一幕刚好被出来寻找女儿的罗伯特看到，他下意识记下了车牌号，紧接着在地上发现女儿的鞋子和外套，走上前一看，女儿正躺在地上。他上前抱住女儿，却被女儿恐惧地推开。之后珍妮的抑郁症变得更加严重，他将女儿送到医院治疗，把过错全部归结于安娜。这天安娜骑上摩托车刚出门，就发现身后一辆车紧紧跟着自己，随着对方一脚油门下去，她顿时被撞翻在地。这时车上下来一个男人，直接拿起注射器对着她就是一枪，而后将她装上车。等她醒来，发现自己正躺在山洞里，手脚都被铁链绑住。母亲收到消息前去警局，但对方却说只找到摩托车，并没有发现尸体。不久后，身患抑郁症的女儿跳楼自杀了。罗伯特彻底爆发，他来到山洞，拿着水枪将安娜冲洗干净，之后带上了手术台，叫来自己的助手，将她整容成妻子的模样，还渐渐喜欢上了对方。家里的保姆发现不对劲，害怕历史重演，劝说罗伯特将她杀掉，但他却并不在意。为了让安娜不被发现，还将家里所有佣人全部辞退，家里也不再接待病人。这天门铃响起，一个身穿虎皮衣服的男人打破了别墅的宁静。这个变性人正练着瑜伽，房门突然被人用钥匙打开，对方狠狠抓住他的脚踝，将他扑倒在地。这个男人名叫西亚，是罗伯特哥哥。这天他来到罗伯特家中，两人坐在屋内吃着晚餐，电视上正播放他抢劫金店的新闻。他想让罗伯特给他整容，并留在他家中躲避警察追捕，保姆拒绝了他。刚起身想要找点酒喝，眼神一瞥，看见监控画面里练瑜伽的安娜，顿时兴奋起来。保姆见状举起手枪威胁他离开，却被他一把捂住嘴巴，反手绑在椅子上。紧接着他朝房间走去，此时屋内的安娜也听见了声响，他靠近对讲机呼喊，却一直没得到回应。这时的西亚已经来到门口，在男人打开房门的瞬间将他一脚踢翻，不料力量悬殊，还是被对方扛回房间，衣物散落一地。就在这时，罗伯特赶回家中，看见这一幕，随即愤怒地举起手枪，砰砰两下，男人直接领了盒饭。看到儿子死亡的保姆不仅没有报警，反而淡定地收拾带血的床单。趁着罗伯特处理尸体的间隙，保姆向安娜说出了实情，原来罗伯特的妻子喜欢上了西亚，两人在私奔路上发生车祸。等罗伯特赶到时，妻子全身都被烧伤。之后罗伯特一直研究皮肤移植术，想要帮助妻子恢复容貌。好景不长，妻子在睡梦中被珍妮的歌声吵醒，打开窗看到自己的样貌，接受不了的她直接跳楼自杀了。这一
一幕恰好被珍妮看见，吓得她失声尖叫，受不住打击的她患上了抑郁症。晚上两人躺在床上，罗伯特出于愧疚允许她出门，作为交换对方也答应不会逃跑。这天安娜逛街回来，看见桌上放着的报纸，上面正是母亲寻找她的新闻，她再一次萌生了逃跑的念头。晚上她谎称下楼拿东西，但却将手枪放进包里。她来到房间，直接对准罗伯特，随着砰的一声，对方倒在床上。此时楼下听见声响的保姆带着枪上楼，打开门却发现里面空无一人，但下一秒就被躲在床下的安娜击中，直接领了盒饭。影片的结尾，趁着夜色，安娜离开了这栋噩梦般的别墅，她回到母亲的店里，看着和之前一样的布局，心里百感交集，但母亲并没有将她认出。